各位好，欢迎收看我们这一期的天天话题节目。在今天节目现场为各位请到的是专业的教育顾问郭培军郭主任做客我们节目。郭主任欢迎您。是，学乐你好。郭主任您看我们好久没来了哈，就是上一次好像还是去年的时候。我们知道其实在过往的这个节目当中我们提到的时候就是您总是在这个差不多暑假之前前后这段时间来上我们的节目，就提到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来年要升学或者是说之前一年要升学的或者准备要升学的孩子们要准备些什么。那么现在基本上是要准备就是来年的这个升学的这个重要的事项了。那么我们知道其实这几年的这个教育的升学方面有很大的改变，那么我们之前提到有很多像 Common Core 啊，这个核心的项目，还有一些你以前也提到过的一些，就是像不光是成绩要好，还是要有展现个人魅力的这一方面。我们还是今天还是请您在节目中一一讲一下。首先我们来谈一谈，就是现在来讲，我一个很就是很迫在眉睫的一个问题，就是好像跟我以前考这个SAT 不一样了，现在大家还是都要考 SAT， 但是我当年考的时候是1600分，那么现在听说之前改成2400分了以后，现在又改回1600分，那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对。在以前的1600分的满分的时候呢，那时候当时是这样子，它是英文语文部分800分，数学部分800分，所以加起来是1600分。后来它把它调整成就语文加上数学1600，再多加了一个英文的写作，它是写一篇作文，再加上一些语法修辞，这些又是800分，所以三科合起来是2400分。那这样子以后呢，这个执行了很多年，它又重新改回来，又改回到1600分。那这1600分里面来讲的话，它跟以前的有不一样，因为以往考1600分就是真的就是1600分，现在是1600分，另外单独加一个叫作文的分数，那是叫独立计分的。他就是从2400分里面把这个作文分数抽取出来，所以看起来是1600分，但是作文部分还是继续存在。题目的设计有很大的改变，就是我们讲到新的 SAT 的方式，它结合像新的教育叫做 Common Core 这个核心教育课程的这个概念，所以它从整个美国教育做了一个很大的修正跟改变。那常常让这些家长知道说新的 SAT 为什么要改，为什么学校教了这么多年的教科的内容也做了修正，那 Common Core 是什么，其实很多家长弄不太明白。但是现在肯定的就是说，现在在念书的方向是高中要结合大学的教育的元素，或者说要求大学教育要结合就业职场里面所需要具备的条件跟技能，现在它变成是一条龙的这个教学的理念跟逻辑绑在一起。我很庆幸我现在不是要准备升大学的高中生，要不真的是压力很大。那么您提到就是像我们以前还要上些什么补习课，那么补习课当中要准备你去考 SAT 啊，但是考 SAT 之前还要考 PSAT。那么我们一顺序来讲一下到底是怎么样考比较好一点好吗？好，我们讲在 SAT 之前叫 Preliminary SAT， 就叫 PSAT 考试，它只是 SAT 之前一个叫暖身 Warm up 的考试。那 PSAT 通常学生都在10年级跟11年级这两年考试，所以等于是学生在10年级的时候呢，他是考这个 PSAT， 11年级再考一次，但11年级这一次算是 official， 算是正式的成绩。但这个成绩它真正出现的功能有两个，一个说你考到全美国的前0.5%啊 ，top 0.5%， 你可以去 qualify 去拿 PSAT 的奖学金。那第二个就是说，考完 PSAT 的话，很多的名牌大学或包括 UC 或者一些很好的大学，他有时候主动会跟你这个学生联系，把一些相关的学校升学资料寄给你，就是他 encourage 鼓励你来申请这个学校。那 PSAT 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说当你还没有真正参加 SAT 考试之前，他让你先熟悉 SAT 要考什么。所以事实上 PSAT 的考试跟 SAT 是90%都是类似的，只是在难度变得比较简单。所以我们讲说学生是10年级跟11年级考 PSAT， 但是考 SAT 相对来讲你也是可以从10年级一直考到12年级。绝大多数学生把11年级到12年级上学期考的 SAT 分数是拿来申请大学用的，少部分的学生他在10年级甚至这9年级啊，这个在结束的时候呢，他们就先考了 SAT， 这种学生有可能是跳级去念大学，或者说他10年级考完了以后分数够达标了以后，他就不再准备 SAT 考试，因为他剩下来时间可以去准备 AP， 是这样子情形。在这个之前的话，有一些叫加州标准测验，有叫 Stanford
这个 Stanford 9的考试或叫 Cat 6的考试，那些都是一些学历凭借的考试，从小学二年级这个考到十一年级，在学校里有不同的年级不同的科目考试，所以这些就是家长要注意到的，就是你在学校里面从二年级考到十一或十二年级有一种学历测验，另外还有一个 PSAT 的考试，还有一个 SAT 1 SAT 2考试，还有一个 AP 的考试，这些家长都需要知道的。是我当年考 SAT 的时候其实分的没有很细，那么是数学是一part了，但数学先不说，那么英文这一part就基本上比较综合一点，又有这种选择题啊，又怎么样啊，然后又有 essay 啊，一般人听就是 essay 会占很大的分数，事实上的确是这样，但是我总觉得说综合起来那个老师不会那么刁钻，可是现在分的那么细，那我如果我会不会说我的选择题选得很好，可是答分很高，可是我这个 essay 很烂，写的不好，那么会不会其实很难去掌握这个度呢？对，你刚才讲的很好，就是说当你的这 verbal 啊选择题的部分哈，就是考你的综合的英文的这个能力，如果你这边打得不错，但是你 essay 写得很差的话，其实是不 balance 的哈，不平衡的。大学在看你的时候，他非常注重一个学生的写作能力，那他这个从两个地方来观察你写作的技巧，一个就是在 SAT 考试里面的语文写作部分，这个作文考的分数是两个人来评分，一分到六分，但是这个分数相差不能超过两分，就是说第一个给这个通常这个说一个给五分，一个给六分，这样可以；一个给四分，一个给三分也可以。但不可能一个人给两分，另外给五分，这样子分数相差太大，他们就第三个评卷的人再出来，再重新看一次这个作文。那从大学的观点来看，就是说写作很重要，因为高中生如果你强化的都是记忆的教育，都是考试要死记这些东西，而当你在写作的时候，就是把你真正学会的东西用自己的语言文字的技巧表达出来，所以在大学修课里面，这个上台报告跟写作是他们这个很重要一环，所以他会从这个英文写作部分跟你申请大学的 college essay personal essay 哈，这个个人的自传里面来看你这个写作的能力究竟达标了没有，到位了没有。所以我们给家长建议的话，每个孩子应该当你这个 SAT 作文不好，真正的原因是你在六七八年级这三年当中，学校里面老师给你上这个作文课的时候，写作的时候，你的孩子下的功夫不够，所以这个问题就延到十年级十一年级考 SAT 的写作的时候，你发觉问题就出来了。你可能其他方面功课都不错，但是每一次写作分数没有办法达到这个像十分以上一个好的分数。但我们都提醒家长，你早发现你孩子写作能力不好，不要等到念了高中以后再来补救，你应该在小学要毕业之前的六年级啊，或初中七八年级的时候就应该开始加强写作了。是，那么您刚才也提到这个 honor， 就是 honor 这课程，我印象中是比较难一点的。那为是不是一定要去上 honor 才可以上一个稍微，就是像样点的大学呢？是的，在这个高中修课里面，它的课程分 regular 就是一般的课程，分 honors 荣誉班的课，再往上去的话有叫 IB program 叫国际学士认证课程，或者是一个叫 advancedplacement 叫 AP 的课程，就是大学先修班。那这四种的课程并不是每一个学校都提供相同的这个选课的这个机会，当然有些学生他们在学校修课，看学校，像私立学校小型的学校人不够多，素质不够好，相对他的这个 IB 的 program 可能根本没有， AP 的课程也只有少数的 AP 可以选， AP 考试现在有达到三十种的 AP 的考试，是相当多，但不是每个学校都能够开到说二十个 AP 课或十五个以上，有的学校只开了五种 AP 课或者七种。那你在这 AP 和这 honors 课程，你刚刚的问题是如果你掌握越多荣誉班 honors 越多的 AP 课程，进大学的时候是越有帮助，而不单只是这样子。如果你的 AP 课程考试都是考到四分跟五分啊，满分它这是五分，三分是及格，在大学修课的时候，你这些考过的这个科目通常是可以 waive 掉，就是免修，它会造成一个结果，就是说你考了很多 AP 考试都是四分跟五分，那你大学念书再加把劲念得多一点快一点，四年的大学有可能三年就毕业，就像我们 ACI 的学生，我们蛮多学生是大学只花三年毕业，记录上现在只有两个学生，他们整个念大学四年的大学他们两年就毕业了，这跟他们当时修 AP 课是有很大的关系的。然后就还有就是我想到就是如果申请大学的时候，其实很多
老师会看重你的这个 personal essay。我印象中好像这个是成败，就是在说你能不能进这个大学的很关键的一个 element。您怎么样给学生一些建议呢？当然写 personal essay 的时候。对，写 personal essay 的时候呢，其实就凸显你的个人特质哈。这个大学要找学生的时候，他注重两个字哈，一个叫 unique， 一个叫 rare 哈，就是稀少性跟这个特殊性哈。这个 rare 跟 unique 就是说很少人有这样子，很稀少或者非常的特别。那你要从这两个字上面去思考你的 personal essay， 就是说如果你是弹钢琴的这个学生，那你把钢琴当作说你一个课外活动，你去表达你这方面的才华。那你要知道钢琴是一个普遍的一个音乐的才华，就是大家这个街头巷尾大家都在弹钢琴，所以他就失去了就叫做这个 rareness 或 uniqueness， 这英文叫稀少或独特这个项目。如果你是玩琵琶或者玩古筝啊，或者玩一个非洲原始部落一种乐器，很少人懂，那人家也不知道你做的到底好不好，但是你就是会这一项，你拿这项的 talents 来申请大学的时候呢，就达到了我们刚刚讲的 unique 跟 rare 哈，这两个其中的一项或者两项都包括了。这包括你个人的经历特质、家庭背景哈、生活经验、旅游经验，你参观过什么地方，你访问过什么，或你参与过的研究项目，你做过一些慈善组织里面的一些义工，帮了人家做了什么样的好事。这些事情的话，如果大家都在做同样的事情，就算是你做了，虽然你真的花了时间，但大学的眼里这个 similarity 就同质性啊，相同的地方太高的时候，他就不挑你的。所以我们在帮我们学生做这个升学策略规划的时候呢，我们绝对是跟学生坐下来谈谈蛮长的时间。 counselor 会问学生，你从你喜欢的到你会的到你拿手的，我们每样东西都要找出来。喜欢的不一定拿手啊，你会的东西你可能也是没有热情，或者是说你喜欢的这个东西是大家都喜欢，所以没有特色。在申请大学，你刚刚讲到说 personal essay 很重要，但是后面它所传递出来的信息，它的含金量也很重要。就是说这件事情含金量是50%，那个只有20%，那我们当然选50%这件事情来申请大学。那有一件事情含金量是有80%，那这个一出来说，你可以压倒所有的其他的申请者。这就是为什么顶尖的名校在收学生的时候，有时候他们不是只看重 GPA， 或不看重只看重这个 SAT 的考试。他有些学生在进大学的时候，他也许 SAT 没有你想象中这么好， GPA 也就是可以，可是他被这个顶尖的前10名或前20名的学生录取了，因为他们在申请大学的时候的确掌握到了这个招生委员他们心态，他们到底要找什么样的学生，他知道怎么样去满足这些招生委员说我们今年要找的学生是在哪些方面要有一些特殊或者一些特殊的才华是学校需要的。你如果满足他们这个需求，那你相对入取大学就比较容易了。是，非常感谢郭主任，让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回来告诉您更多。各位好，欢迎回到我们的天天话题现场。郭主任，我们刚刚提到就是升学的这个有很多像 AP 啊 SAT 啊，我已经听到已经头大，但是其实更重要的这几年有个很大的一个改变，就是这个 Common Core 这个核心的教育。那么 Common Core 为什么这么受瞩目？那么而且实际就是你这里提到的一些，就是 Are you ready for the challenge？会不会真的是像大家所说那样那么难？我知道这个 Common Core 基本上是奥巴马总统带出来的，教育的一个 change 一个改革。对，为什么是 Common Core？ 我们讲讲吗？好，这是说美国在这个整个大的教育改革底下哈，那你知道初高中生他的目标是什么？是大学。大学的目标是什么？是职场就业市场，对不对？找到一份好的工作，有收入，能够有发展的机会。所以你讲整个 Common Core 的改革，其实它真正的源头是来自于很多的大学毕业生到了这个工作的单位里面去，他连一封正式的一封英文信，标准的英文信的格式他都写不好。很多高中毕业生他的拼字语法到处都是错的，所以这些学生他们从高中或者是 college 大学毕业了以后，进到职场以后，发觉做出来的这个能力呢，并不满足这个市场上的需求。所以这个就业市场把这个信息带给了这 College Board， 美国的大学的教育委员会，要他们去从他们这个教育制度里面去调整，这个让学生在
听说读写在他的沟通表达、讲话处理问题的能力上需要要提升，否则在职场上不能收这些大学毕业生。那这样子情况之下，大学有这个信息，就把这个课程往下，就从一个教育改革啊，这个信息当然传到政府的耳里，所以由政府出面，这个由教育部这边来叫做大型的，在整个美国现在大概有四十几个州，他们都已经都用了新的这个 Common Core 的这个教育的这个方式，就是说大家开始统一了。以前的话是各州自己的教材自己编自己选自己找，所以每一个学校教出来的这个数值程度都有很大的差异。就像高中毕业的学生，有的人是念到微积分的 AB 跟 BC 都念完，念到 Statistics 就是统计学，也有人在高中毕业的时候他是把几何念完了，他连这个代数algebra 代数二或者 precalculus 这个初级微积分他都没学，他就高中毕业了。那英文程度也差很多，所以整个 Common Core 里面来讲，强化的地方就是说你要有更大量的阅读的这个速度跟能力，阅读技巧是非常重要的。再从阅读衍生到你写作能力，他们要大幅的提升你写作表达能力。除此之外，很多学生过去都是静态的学习，就是说老师在台上讲，你坐到后面低着头你要抄笔记，这样就可以了，就是好学生，考试考出来。现在你不能只是坐在后面，老师随时会请你到台上来说，这个是你的 turn， 你的轮到你了，你上台做一个报告或即席的一个演讲，或者要做一个 debate 啊，辩论。这些活动呢，就开始在 Common Core 里面，就是一个学生掌握到知识的信息、知识量，还要能够表达顺利的表达出来。就是说，像一个演员，你的剧本看完了，你要把这个心里面从这个台词跟内心的戏，在你的肢体语言、在你的表情、声音、动作里面，要把这个情绪带出来，去感染这些观众啊，或者这些其他看戏的人。这个 Common Core 的其实它很重要的一个信息是让这些学生能够变成是叫 college ready， 或者就是说叫 career ready， 就是说你准备好了进大学了，准备好了进入职场了，这是 Common Core 的一个设计出来的核心概念。嗯，听着我已经就是我都觉得很头疼，因为我还是很庆幸自己现在不是在申请大学，现在的孩子压力实在太大了。讲到 Common Core 之后，我就想到一个，就是很多不要说这个本地学生了，那么新移民也面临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很多现在不断的有很多新的移民来美国，把孩子送过来升学。他们像我当年是在 high school 之前来的，那么可能稍微还好一点，那么现在可能有一些是直接来上大学，要面临的问题也很多。我曾经遇到一个这样的问题，就是我来这边升高中的时候呢，就是现在有一些美国本地的一些政府啊机构，他抓得很紧，他就是说我们说这个美国是讲学区的嘛，那么批学区的时候，很多这些可能我们国内的一些新移民就比较容易，我们讲的就是比较直接讲就钻空子，那么他就会觉得说，我假装我住在这个学区，我的地址都改到这个学区的这个范围内，但是其实我不是住这里，可能是或者甚至是我转地址啦、换改名字，都是为了拼这个学区，将来是孩子可以升个好大学。其实用心良苦，但是可能美国这个机构这些相关的机构不是认为你是等于相当于欺诈这样，好像有挺多这样的现象的，是不是？对，的确有很多的学生，他们努力要挤进一个好的学区里面去念书，当然有用借地址啦，或者跨区去就读，那这个情况是有的。还有一些情况是逆向操作的，意思就是说，他们可能是在一个亚裔或者韩国人或者亚裔这个中国人聚集的这个区域里面念书，他不容易把他的成绩凸显出来，所以也有一些学生会逆向操作，他刻意跑到一个拉丁裔为主的这个学区啊，都是老墨或者是拉丁裔的，他一进去的时候，他可能在这个成绩马上就全校的前几名了，也有人是这样子去做的，但是他的实力其实并没有增强，只是他说按照这个他的标准跟这个对照组的学生来讲，他的成绩会挤到很前面，但这些会有一些后遗症。还有一些情况就是说，在申请大学，有人就把他的这个族裔背景啊刻意的就是不表，就是 not disclosure， 就不表达出来，就是说族裔背景他不填，他就说就是不写。那不写的情况之下，其实他们会从你的 last name 啊，或者是从你的出生地，有些时候这移民学生你跑不掉，你就是不写他出生地，如果不在美国，他还是可以抓得到大概是从哪里来的，或者是说你的名字的 last name， 有时候他们看得出这是日本人或中国人、韩国人、越南人、菲律宾，他从 last name 可以看。那族裔的在进大学的时候的确会造成一些困扰，因为就是说某些学校里面他们对这亚裔的学生他有一个 quota， 就是隐
形的看不到的一个配额制度，就是说他们潜规则，潜规则，他努力维持到17%，不要超过20%。虽然你按照真正的主义成绩，亚裔应该在哈佛大学应该有30%几的这个名额可以在哈佛大学念书，但是真正他可能只限制在17%或18%左右哈、啊。名校大概都是类似如此。那你刚刚讲是说这样子，如果要跨学区借地址或者把你的族裔背景这些藏起来，其实对申请大学来讲它并不上真正帮了一个大忙，它只能讲是说你如果是说一个正好你读在这个区域里面，你的成绩正好超越这些人，你就顺其自然去念。可是你明明就是过去好像前两年你可能在 Arcadia 或 Diamond Bar 或 San Marino 这样子优秀的这个学区念书，可是读到第三年第四年的时候你就开始转到另外一个大学，如果是 local 像加大、湾加大或者 UCLA， 他们都知道你开始跑到一个很奇怪的一个学校或学区念书，那他们会觉得也怪怪的，这个不太可能，除非家里是宣告破产啊，或者有什么大问题，要不然你不太会在这个时候11年级或12年级突然搬家。那这些东西啊、你刻意去走这条路，其实大学会知道，而且最重要的就是说你在申请大学的自传还有你的成绩能够掌握好，那更重要就是说你去读一个容易的学区或者竞争力很高的学区，可是在你考 SAT 或考 AP 考试都是一样，他并没有给你 discount， 给你一些优惠嘛。所以说你从一个不好的学区去考 SAT 考试，你其实更辛苦，因为你的学校提供给你的教育资源相对来讲可能比不上一些优秀的学区，他可以把你的基础打得很好。这个问题一旦进了大学以后，你就发觉不同的学区的学生进到了顶尖的大学时候呢，在第一年的时候你会发觉从这种明星高中的学生，他们通常都可以适应，都在大学里念得很好。从一些比较乡下偏远地区来的学生，他们进了一个所谓真正叫名牌大学的时候，他们第一年非常的挣扎，因为真的是程度不够，跟着你辛苦。是，可是您刚刚提到就是说就是因为有这些不公平，因为比如说您刚刚提到哈佛大学的这个录取亚裔的学生的这个比率，才会有人说我隐姓埋名啊，怎么样，我换地址啊，我拼学区。所以那我们作为亚裔的或者新移民的学生要怎么样去突出自己的成绩呢？那我怎么样我都是好像很遇到一些不公平的处境。你如果要把成绩突出的话，其实我建议是在学校里面的选课的时候下功夫，就是说一般重要的课分量够重的课先选。第二个就选一些选修课的时候，如果你像选拉丁文啊，的确它是一个不太实用的，可是相对的亚裔学生选拉丁文的人少，所以你在拉丁文选的不错，又拿到 AP 的 Latin， 又拿到考试拿到4分，在语文方面你这方面就可以赢过那些只是拿中文或者是拿这个 Spanish 西班牙文的学生，就开始因为在选课的方面你选的对选的好，或者是说课外活动，你参加哪些课外活动的时候你记住刚刚我们讲的这个稀少性跟这个独特性，你掌握到这个原则，当你争取到一个领导的职务，你争取到你的人际关系，谁会给你写推荐信 recommendations， 谁会去做你的这个引荐的介绍的这个进入活动的这个人，他帮你就写一些推荐的一些文章或者信函，这些对你来讲会比较突出的。另外一个是真功夫，那就是考 SAT 或者考 AP 考试，你就真的需要找到一个专家真正帮助你，就是在 SAT 的整个计分范围里面，我们的这个经验就是75%的 SAT 的分数都是 reachable， 就是可以拿到的，25%是真正叫难的题目，就是满分800分里面你真正找对的方法去学习，800分里650分是你应该可以拿得到的。那最后面的150分的话，那真的就是比较难，就是叫你要有点天赋才华或者专家的帮忙，你才可以从650拿到一个750或者800分。这些是我们给家长的建议。是，好的，非常感谢郭主任今天来到这里跟我们分享他的故事。今天节目时间差不多了，下一期再见吧，拜拜。您正在收看的是凤凰卫视。